哎，那个咳嗽啊，莫名其妙一直咳嗽那个咳嗽啊是有小鬼在这里啊，是小鬼在这里啊，小鬼在这里，小鬼在这里在活动，活动的这个干扰了，干扰了啊，它一动，那风就起来了，一动灰尘就扬起来了啊，所以呢，所以呢，就容易咳嗽啊，容易咳嗽。现在呢，这2天天气冷啊，先让他们待2天，等到天气暖和了以后，就一起把它送走就行了。暂时不赶它了，因为赶它出去了一个，又会回到原来那个人身边那边，他抵抗力更差。现在我养了几天吧，养了几天，等体力好了以后，温度暖和了，把它送走了再说啊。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再见，